梅竹赛热门赛事之一篮球，今年再度回到交大体育馆进行比赛。首先登场的是女子篮球的项目，可以看到我身后的球员正在进行最后赛前的调整，相当于清大保留了完整的阵容，交大则是在去年毕业了不少实力坚强的球员，是否会影响到赛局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梅竹女子篮球于3月3号晚间在交大体育馆热力开赛，全场气氛十分热烈。一开始跳球清大学的球圈，但却有交大率先开壶。第一节两校便以全场压迫的方式激烈防守，导致彼此的失误不断。面对清大球员在禁区的身高压制，交大试图以外线进攻，但前两节手感不佳，迟迟未能得分。加上清大跑轰战术凑效，导致半场结束时清大以24-8暂时领先。第三节清大换下的先发球员也让交大找到了反攻的机会，交大多次策动成功的快攻，加上几次外线投篮，第三节结束时交大以24-36稍稍拉近了分差。然而第四节清大多次撕裂交大禁区防线上篮得分，外线射手更是手感发烫，不断投进三分球，交大球员却不断出现传球失误，至此分差越拉越开，中场清大以55-37力克交大，再下一点。今天的打法有在我们练习的预期之内，对，所以呢今天的战术算是成功的。虽然清大始终保持着领先，但直到最后一刻仍不松懈，交大也始终不放弃，积极进攻，两校完美的体现运动家精神，也为观众带来了一场精彩的比赛。客报记者朱嘉一、王佩璇，交大采访报道。